薛薛的有些羞涩，您就够不要脸的了。给您的，是吗？掌声都是给您的。哎呦，真的真的，你当真的听？我当真的听啊。确实啊，啊，大伙儿来看谁来的？谁呀？看您的，是吗？著名的相声演员，可不敢了。郭德纲，我的爱徒。哎，这倒是，对不对？郭老师最宠幸的就是你。这些徒弟当中、啊，我说您先等会儿，您等。白天晚上，哎呀。哎呀，大汗淋漓！哎，不是我说，哎，你别来呀了，干嘛呀？干嘛呢？这么陶醉似的，这个感，别感慨呀！您不要感慨，更正一下，这不叫宠幸，那这叫什么？这得叫宠爱，宠爱，嗯，宠幸，对，差不多呀，差远了，比如。这一个费心一个费力您知道吗？把郭老师累的，哎，我说还是宠幸是怎么着啊？宠爱您，哎，宠爱您，疼爱更好，喜欢这样的演员，是是。当然了，说良心话啊，这在说相声来说，你要说能想红大红大紫太难了，哎，这是对不对、嗯、能出来几个像郭老师那样太少了，没有几个。嗯，但是所以说别的行业不打算涉猎一下吗？我啊哈，别的行业我也不跳舞行不行？我跳舞，对，我听他们说了，你的口号就是给你一根钢管，你能舞动世界。我这身材跳钢管舞上，这不行吗？跳不了啊！完了完了，说我也不了解这个，那没戏。问我呀、啊？问您？交给你。您等会儿，您不说相声呢？别闹了，骂谁呢？我这，你才说相声呢。你们全家都他妈说相声的，不是您这是骂我呢啊？说相声的，咱这高雅的行业。您什么职业？舞蹈家。那表示赞同啊？太不要脸了，这是赞同吗？这个明显的是啊。哪儿啊？大伙跟我一样也没看出来、啊。没看出来，哎，就这纤纤细腰啊，妙曼的身姿啊。你都很巧妙地躲过了这些形容词，怎么瞧不起人是吗？没有瞧不起人，我就瞧不起、啊、就这没瞧来造型，就这造型，咔咔的，这不是遭雷劈的造型吗？这是我劈碎了你，我跟你说哪儿的事儿去了？哎呦，这木林僧那是提个人行吗？啊，提个谁呀、啊？瓶子，瓶子不知道，我知道罐子，杨丽萍。杨丽萍，您叫瓶子，你们叫杨子，我这也没人叫杨子，叫栗子，栗子都炒着吃了，那是对，都叫瓶子嘛。啊、杨丽萍哦，瓶子，我们都一块玩班的班，您跟他班的班，班的班，我们一块练的。好家伙，人家都小六十了，这好家伙，那这东西啊，讲究是天分。哦，对对对，篮子知道吗？我知道筐子，刀美兰。刀美兰，对，老艺术家，您叫兰子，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怎么是听怎么了？疯了吗？是吗？吓疯了吧？哎，我吃着药呢啊！都我们一班的班的，这又班的班的。兰子，藤子，藤子，武藤了，不是那个，那个说哦，这是班的班的。说一别的，说一别的啊，说一别的，说一别的，莲子，莲子，陈爱莲。陈爱莲叫莲子，哎呀，您这过于亲密了，跟他们真是都一块玩哦，一块玩跳舞的都跳舞，哎呦，他什么的舞蹈都会，是吗？各国家都去，还老出国的，那当然了，哪儿的舞蹈都得借鉴，都得学习，哎，得涉猎一些。中国的舞蹈就博大精深，那是啊，民族舞蹈，民族的，对对。这是醉八仙是吗？看穿了啊！看穿什么？这哎，大开大合、哦，藏族舞蹈哦，西藏那边的，对不对？哦，是是，你看这咱国家都这样啊、嗯，地大物博，展现的舞蹈也大开大合。哦，是是，国外也不一样，怎么呢？哎，国外比方说日本，日本怎么了？因为日本的地方小，跳的舞蹈也小，小些。怎么小啊？不敢动，不敢动，你知道吗？那要动动，随便一动就跑出国界了。
好嘛，弹丸之地，对不对？你看、中国天气预报，你看今天北京啊，那个这个阴有雾霾啊，什么上海晴转多云，到日本就一句话，什么呀？今天全国地震，这是天气预报吗？对呀、啊，全国地震啊，这是美好的祝愿。行吧，搁在心里就行了啊。地震伴加海啸、哎、啊，这个演员很爱国呀、啊。哎，咱都一样。咱就说单独从艺术的角度来说，哦，对不对？各个国家啊，你还真有研究。哎，跳什么？芭蕾舞？你不挨抽啊？挨什么抽啊？什么叫芭蕾舞啊？你芭蕾舞天鹅湖？天鹅湖？天鹅湖？哎呦，我说，哎，我演王子。你是傻子，你才疯子呢！什么人家的芭蕾舞？对，芭蕾舞。天鹅湖，天鹅湖，全聚德赞助的。哎，对，那你演的不是王子了，演啥？你演的是鸭子。我不演你的职业。哎，对，您跟我玩去，我也没干过那个。真是的，全聚德赞助的像话？正经的赞助商，王子，哪给钱我们就去哪儿。哦，就最近刚去了国外。又去哪儿了？英国。哦，好地方。英国全程英国，大不了颠了。哎，对，您跑着去的是吧？我跑我不累死了吗？什么叫大不了颠了呀？全程。全程。对，大不列颠及北爱尔兰联合王国。对，就那儿。献祭，您瞧瞧。谁说的？英国大不就那个就那儿？哎，还没说清楚。哎，在那儿英国伦敦。哎呀，您得注意尾椎呀、啊。哎呦，我那腰间盘呢、啊？都疼是吧？哪有那事儿啊？哪有伦敦呢？哪哈？伦敦，注意那个发音呢，伦敦。哎，这哎，伦敦啊，英国是一个绅士的国家，是是。到英国你就能想起自己的绅士啊，这是很重要的一个环节。你让人强暴了是怎么着？谁呀、啊？这哪有这福利、啊？这行业现在也不景气了，哎、是。你不要说话这么攻击性。我没有攻击你，什么叫找着自己的绅士呢？就到英国你感觉自己很绅士，这是一种感觉，对不对？嗯，到英国，哎，不能说英国啊，英国话张嘴就说，有交流。英国报纸拿过来就瞧，字母都行了。哎，英国车上去就坐，英国饭张嘴就吃。哎，您后边这也不太露脸，这英国饭谁张嘴都吃。到英国啊，不是小瞧你。怎么到英国你会要饭吗？我在这儿我也不要饭呢。英国饭店，饭店那是叫要饭吗？叫什么？那叫点餐。你甭管要饭点餐，你到那儿你大嘴给点呗。他这就是要饭，没戏。多新鲜的，知道吗？得用英文、啊、这讲 Hello 给点吧。这您也要不着啊，不是增加一半的几率，增加一半挨抽的几率、哎、这就简单的说一说啊。英国大饭店去过吗？我没出过国。还是的、哦、简单介绍一下啊，您给说说英国大饭店。哎呦，老么高老么高的大高楼。老么高那多高啊？三四层。哎，您见过什么呀？什么都见过。您一直住地下室呢是吧？我躺着看行不行？但也没三四层不高，坐电梯三四十层，电梯二十分钟到不了顶儿。哦，那够高的。停电？哎，停电？不是，爬楼梯也高着呢。三四十层是落地的大牌匾。三四十层落地，哎呦，从上到下，人家舍得花钱。哎、是是，上面大字儿，大金字儿宣传着啊，写着英国成都小吃。往那儿一立，我说您都没出宣武区吧？怎么就宣武区？我能出不去吗？成都小吃，英国首都小吃，那首都小吃也卖，不就是盖饭吗？跟你想的有区别啊！地三鲜盖饭、宫保鸡丁盖饭、鱼香肉丝盖饭，人家不是鸡蛋西红柿盖饭，人家不是，人家是牛扒。哦，哎，看我的口型，牛扒。看你口型就吐出来了。怎么？你为什么要吐？你怀孕了？我是。哪儿的事儿？这是什么叫吐、啊、牛扒就牛扒，牛扒，嗯啊，这到人家都是黑椒牛扒盖饭啊，还是盖饭呢？黑椒牛扒怎么盖饭？有点米粒儿啊，当点缀，西兰花
小西红柿都点缀西餐，对的西餐啊，嗯，是哎，什么意大利米线，哎，意大利米线，哎，法国豆汁，哎呦，哎，什么这个英国卤煮，好家伙的，有没有奥巴马炒肝啊？这得预定，哎，对，他能做出来吗？这个这都有，什么就都有，类似都有。您说那是通心粉？进去过吗？我也没犯罪呀、啊，我这。你进去过？什么叫进去过？店里头没去？还是的，咱进去看过啊。您再说说，在里头消费哦，花钱。一进去，哎，跟你说，两边啊，两边都是那些那个花摆的花花草草。哦，知道吗？有一个小架子，架子上都插着自行车，哒哒哒哒哒，一个一个吧。你一刷卡，您说的那不是地铁站吗？那是，谁告诉你的呀？就插自行车一刷卡，刷 IC 卡登着了，到时候再还回来。你呀、啊，你也没见过什么好东西，你老打我干嘛？真的，你看看人家那儿讲究环保哦，不像这儿老开车，要不然能有这么重的雾霾吗？哦，那人家绿色出行，对的，蹬自行车，咔咔咔！我跟你说，好，我们就这一个脚蹬子，你看看，有啊，有贝克汉姆天天蹬着大二八，咔咔咔！贝克汉姆掏裆蹬大二八，掏裆干嘛呀？我都说掏裆蹬了，哦，也是，人家不会大片腿上呀，大片腿，咔！是是是，好了，再把他儿子踢掉了，是的，没有的事儿，知道吧？蹬大二八，咔咔，人走，人家讲究，这叫什么？英伦范儿，并不觉得丢人。哦，你在中国，嗯，对不对？你在中国，姚明蹬一大二八，哎呦我去，是让人取笑，真是，在人那儿无所谓。哦，这就叫低碳环保。哦，两边都自行车，讲究，一带红箍老大爷跟人遛我们，谁偷一我事儿啊？哪儿的事儿？这不就是看车的吗？这是，对对，谁也不敢偷。哦，谁得交费。嗯，哎，中间 啊一个洋灰磨的水泥池子，洋灰就是水泥的，就是有一池子啊，去有一池子，哎呦，假山，嗯，好家伙，什么小鱼往外喷水，哦，对不对？嗯，还有小瓶往外流水，小瓶，哎，一个女的抱一花瓶啊，抱一瓶往外流水，瓶鱼张嘴往外吐水，这真是吐出来的，往外吐水，还有一小孩。小孩站在撒尿的、小英雄于连，哎，都是往外出水，欧洲的雕像、哎、人家那水清澈啊，真的不像咱这儿好像是碱性太大就那，哦，人家那清澈甘甜，甘甜可口，能指引，哎，我还喝了呢，嘿，还不赖，哦，来吧，哎，嗯，小孩跑了，干嘛去、啊、干嘛，你这不是欺骗了我吗？小孩跑去喝水去了，我说这水怎么这么热呢？真是的，小孩36.7的啊，太顽皮了，哎，还有点上火啊，好嘛，你还咂不出滋味来了。喝点水那都没关系，童子的，嘿，童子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有药材是，哎，往里边走，嗯，到里边有保安啊，过来先叫接待你，门卫不理他，哟，不理他，咱什么身份啊？是是，哎，用我这膀胱一扫啊。您先等会儿，您等会儿，管您等会儿，您等会儿，您等等，拿什么一扫？膀胱。膀胱，这人呐，看东西你知道吧？这叫直光，哎，两边这叫膀胱，知道吗？俩膀胱，这叫余光。膀胱，那碎泡叫膀胱，是吗？嗯，碎泡，对，这词儿这字怎么写？你管呢？碎泡就是装你喝的那个真像你这碎泡，我反正就是拿我这余光一扫，嗯，上一边真是弄你了啊，离我远点，人怕你滋着、哎、往里边走，哎，迎面一个很大的门，哦，转门，转门，哎，四扇、啊、这么一扇，你缺心眼儿吧、啊，你说识字儿的不就完了吗？哎呦，我怎么没有想到呢？你还是再喝点去吧。识字，走，嗯，走，哎，走，转门吗？出不来了，该出来得出来呀。哎，好家伙，不好出来，你知道吗？是，我这看着都新鲜。哎，出来之后我觉得空气哎格外的新鲜，人那儿环境好。哎，还有还两边自行车，中间哎。杨辉池，那小孩又回来了，
宝贝儿，你又转出来了。转出来了。嗯，我是不是这么熟悉呢？你瞧瞧，再来一回啊！走，180度，走，转出来。哎，嗯，感觉不一样。怎么呢？雕梁画栋啊，这是里边各种的名画啊，都有什么呀？什么梵高？哎呦，梵高、毕加索，嚯，毕加索，还有什么那个葫芦娃？我，这谁画的？这是葫芦娃？还动画片呢？这不是有蒙娜丽莎？达芬奇，对对，蒙娜丽莎乐呵的，对，跟那在那去，哎呦，您这是盗版的画是吗？什么叫盗版？蒙娜丽莎乐呵的，蒙娜丽莎乐呵的吗？这名儿画名，蒙娜丽莎的微笑，微笑不就乐呵的吗？我老觉得是宋小宝画出来的，你知道吗？哎，乐呵的，蒙娜丽莎乐呵的，损色，还挺可爱的，真是的。行，嗯，我不偷啊，哎，咱不偷这，您偷得了吗？这屋里热哦，屋里热，一到屋里赶紧赶紧。那个服务员把我那个礼帽给他、哦、服务生太热了，是是，接过来他给我放在衣帽间，哎，对，把那围脖，哎哎，好家伙，您这脖子是轴承是吗？倒手指，再来一会儿，还有呢，有点累，歇一会儿。哎呀，新相印牌的是没听说过，围脖有心相印的吗？那您这跟手指差不多长了。真是，来，眼镜哦，博士伦。我先等会儿吧。眼镜怎么里边还有博士伦呢？那怎么了？这眼镜怎么回事？眼镜光是框，为了美观。哦，没片。对了，博士伦，哎，给他。美瞳。你是个瞎子吧？我瞎子干嘛呀？美瞳外边带博士伦，愿意？好吧，好吧，真是的，那纯黑色的美瞳，这就是傻呀，这是。给，哎，耳朵帽。哎呦，耳朵帽，鼻子罩，嗯，呵，口罩，哎，棉球。你刚从太平间出来是吗？我上那儿干嘛去？都捂这么严呢，还有棉球啊？冷啊！啊，我不为了过滤那个雾霾吗？好，到那儿反正没有，不需要这些。哦，赶紧跟着，哎，耳塞，嘿，给你，差不多。哎，啊，军大衣，刘德华同款的。哎，再也没有冷雨往身上胡乱的拍了。什么乱七八糟？哎，哎呦呵。大衣就得大身上，看着这跳舞的动作了吗？好，明显的是吧？嗯，生活化，羽绒服，还是外套，棉服，那就是现在冷，棉袄，好家伙，四层全是棉的，皮衣，你这是武汉去了？毛衣。总算有钻身的了。哎，三保暖。哎呀，坎肩儿，这是偷渡去了。这衬衫，呵，绅士。哎呦，领带，先贴解衬衫，后摘领带。您当围脖了是吧？忘了放里边了。哎呀，放里边了，我说在里边硌得慌呢。好家伙，这是核桃素长下边了。背心儿，嗯，哎，别别闹，别闹，刚解开一个扣，你先坐这。就您这尺寸要几个扣啊？这个，您先戴上，您先戴上。啊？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我问您，就这个，什么东西啊？这是，这什么呀？这是贝贝夹。你大老爷们儿穿什么贝贝夹呀？跳舞的都得塑身形啊。哦，对不对？哦，真是的，刚才好不容易解开的。哎，服务员说得把这扣带下来。太肮脏了这。OK， 下边哎，外裤，棉裤，
哇，这棉袄棉裤一身，嘿，皮裤，老有皮裤。三保暖，贴身的线儿裤，线儿裤，多少年没听过这词儿了。毛裤，哎呀，毛裤，穿三保暖里边，愿意。下去，干嘛呀？您这，您等，您这别脱了，我告诉您没有您这个啊？怎么了又？您这个下边还有这个呢。啊，那这肯定不是贝贝家。这什么？这人有点逗了。您有点玩笑了。形体裤。形体裤为什么分着脱？开裆了。您买条新的行不行？不行，透气好。透气好，您底下还有皮裤线裤呢，这个。都开裆了。好嘛。哎呀，是管着吗？哎，你捡点领带给兜上点。真是啊，都脱完了，都脱完，全身上下哈，就剩一套西装。还有呢，多新鲜呢！我以为您也叮了当啷，叮了当啷的了。我是那人吗？啊，本身就开裆了，我再叮了当啷，叮了当啷的。就是你得叮了当啷，叮了当啷的。没有没有，咱有西装，哎呀，贴身的漆皮的西装，你知道吗？漆皮还是人皮呀、啊？这是漆皮的呀。哦，漆皮西装，我不能光着去，我不洗澡去了，多新鲜呢！往那一站，嗯，把服务员叫我点餐啊。啊，叫服务员，哎，那个 taxi， 别叫了 ，come on 就怼死你了。为何怼我 ？taxi 啊，这不出租车吗？服务员，服务员，男的服务员 ，waiter。哦，对，服务员 ，waiter， 哎 ，wait。小二，小二干嘛呀？就你，威特，赶紧过来，来，叫他点餐呢。哎，他过来，他很紧张啊。一看，哎呦，这是华侨啊！不是你拖半天了，了解过来都吓坏他了，一鞠躬，先生，你吃点什么？您这是到保定了是吧？我上那儿干嘛去啊？这说话怎么这味儿啊？好家伙，上那儿打工的服务员。哦，你看还中国呀，老乡哈，看出你了。先别套近乎啊，谁套近乎？点餐，嗯，来 ，whisky， 哦，喝洋酒。哎 ，tequila， 龙舌兰呐 ，vodka， 全是烈性的。哎 ，xno， 黄人头狗，对，人头狗啊，你喝完就疯了，那是那什么人头马？哎，人头马的弟弟啊。这还是山寨啊。哎 ,XNO, 皇家礼炮。哎怎么去皇家你这多少钱一炮？对。一炮、啊、皇家礼炮嘛。皇家礼炮那也得论瓶啊这个。哦我不知道。论炮你出去找那小孩去。那是论炮。哦我有口音。哎来都行差不多酒差不多了。嗯、那个牛扒。哎。黑椒牛扒少来饭啊。少来饭，我以为又盖饭了。哎，少来饭，那个什么，那个西餐面包，哎，果酱，对，收来带两头蒜。那太、啊，您等会儿吧，前面都不错，怎么后边还带蒜呢？带蒜有用啊？干嘛用？有用啊，你知道吧？一会儿吃完饭的时候嚼两头蒜，折折嘴里的味儿。哎，对，您这嘴是地沟、是吧？什么叫地沟啊？什么叫折嘴里？本来蒜就够味儿的，你知道吧？吃完饭之后，旁边这舞池得去跳舞去啊。有那个不专业的，总找你跳舞，你说你要拒绝他，你上边拉去。不合适，啊，上一边不行。你上斯卡拉跳舞去了是吧？不是，他们觉得呀，你看你拒绝我，那时候直接用这蒜就用上了。干嘛呀？哎，请您先生，请您跳支舞。这姑娘也河北的。死掉了，拿蒜熏人家，他们就走掉了。哎呀，知道这时候用上了。哦，这管用就在于这儿。是，因为什么呢？不是一个档次。啊、您还看不上。对了，你这身份差距太大，我跟他们跳我跌份呢。哎呦，伤腕了你这是。对了，我这么大腕，我跟他我都跟瓶子篮子疼，不那个没有瓶子篮子，帘子迅子，我们一块玩。就迅子，杰克逊呢？那个，我说他怎么穿开裆的呢？人家的，我甩什么呢？我不知道，我不知道，我也没看过。那这样，您在这儿给我们来一回，我们看看。不行不行，各位，有点羞涩，主要是因为什么呢？没穿开裆的，
不是，不是那个，不是那个，啊、那个主要是我啊，跳这个，我是双人档，双人舞，但是一个人我没学那个瓶子那个这个那个。不，您这干嘛呢？瓶杨丽萍那孔雀舞，孔雀舞。对，杨丽萍的孔雀舞。你这孔雀都犯了禽流感了，那是。不是孔雀，最开始它这个原型是什么呀？跟着挠狮子，你知道啊？到后来，哎，发展成了哎跳舞。好嘛，杨丽萍也不洗澡，你瞧瞧。行行行行行，您不要纠结了，哎，好好好。怎么了又？双人舞吗？双人舞得双人舞，一个人。俩人跳。我那个舞伴没有来。我给您来。不是不是，我一般我都是跟人跳舞，多新鲜的啊！我也是人呢。你别闹了，叫大伙瞧瞧，这家剃个光头，我搂着你，人以为我搂半扇猪呢，跟那。这叫什么话？这搂把噔噔噔的，没有这屠夫呢，不行。哪儿的事儿？我给您伴舞。你要跳舞，你告诉你腰在哪儿？我搂你哪儿？哪儿是腰？你这人太讨厌了。怎么了？这不全是吗？这个人很幽默啊、哎！我问他腰在哪儿，他说全是。那这人全是腰。对，好，你就是传说中的人妖啊！有这么说话的吗？这什么叫人全是腰啊？您甭管怎么跳，再说了，干嘛非搂我的腰？我要搂您的腰。那我搂你脖子，你也没有啊？哎、老有这个想法。脖子伸出来。您甭管，这脖子还用伸吗？这个。哎呦，这太困难点了。再说了，困不困难？跳舞是一男一女。对呀、啊。你先去做个手术。我去。好吧，我跟您跳舞，我还做手术。你先做一手术啊！别别，我本儿下太大了。该隆的得隆啊！我没看已经下垂了吗？那我不负责这个。哎，对，也跟您没关系。您来这女性的，我来这女性的。对呀。为什么呀？您刚才不是说跟瓶子、帘子、篮子，对吧？都一块儿吗？操，也行，跟他总在一块玩啊，是是就是确实有了一些阴柔之美。我的个天哪！就您还阴柔之美呢？啊、哦，真的走在街上，平常人都说：“哎，你看那男的娘们唧唧的。这”这还美呢，您瞧，夸我呢，那是夸你吧？是啊，哎，心太宽了，这那也行。那我就来这个女性角色，您来女性角色，美剧点，那我简单化一化妆。干嘛还化妆啊？对不对？化妆得像大伙一看是个女的呀。哎呦，我这可有难度了。来来来，嗯，不容易，咱看看啊，舞蹈家啊，跟这个杨丽，你是自杀去了是吗？自什么杀呀？哎，行了，这不就可以了吗？媚气，对，媚气啊！您怎么看出来的？这是，哎，把这袖子挽一挽，干嘛呀？露出我修长的胳膊。修长都说大腿，我这胳膊赶上你大腿长了。自个儿腿多长，心里没数吗？是是是，没你这么夸张的。我这露出这一截，比你整个都长。真的，那咱比试比试。来啊，我踢死你！我看，嘿呀，真是的。那我大腿不白啊。那也不出台。不是你们这聊天来了，还是工作来了？这是。他说真白，什么意思？要点我吗？您呐，您有点浪的了，您是。真是的，多长时间没出去了？哎，等等等。这是憋的，这是什么叫憋的呀？啊，真是的，来把这个下面的系系。怎么了？超短裙啊！哦，哟，你看见什么了就哟？您这是超短裙啊？啊，您这开气儿都冲钱了，这是。多少档？后边还没有，您这是一厨子，下边光着就出来了。多少挡上点嘛，对不对？好家伙的！哎，差不多了，哎，再也不相信社会了，我说。这还、哎、好好好，好了，怎么样？来嘛！不是，您穿成这样就别大开大合的了。咱们来跟女性同胞要点脸吧。藏族舞嘛，这是藏族舞啊？不是吗？蒙古人会弄死你的。重来，重来，重来！哎，别重来了，咱就这样。哎呦我天，不好吗？不好，挺好，我挺好。那咱这么着啊，我先问问你，咱跳哪个曲子？咱跳有还哪曲子啊？溜冰圆舞曲。行啊，咱俩行，我这人眼看狗低了、哎啊。谁是狗啊？真行啊！没您这么说话。真知道这个？那可不、啊。溜冰圆舞曲，那咱就来一回。来这个，来一回吧。这也是没有什么乐队哈。啊，当然没有了。那咱简单的。好比这儿就是一个舞池子，这边有转角的沙发啊。我拿嘴伴这个音乐啊，我一邀请您，咱就跳起，行吧？看看您的舞姿。就以前啊，我跟你说，有乐队那旁边都得坐着。对对对。拉那个叫什么松紧琴。啊，松紧琴呐、啊。
对，拉着孙雪琴。手。不是这国外跳舞都跳唐伯虎是吗？那你说跳什么？手风琴，别松紧琴呢。还有那个拉那个。打滴答打滴答打滴答滴答打滴答打滴答啊，这是是，对对对，西洋乐，对对，还吹那个吹小提琴，吹那个叫什么黄金的小便池，哎对，你怎么老离不开那个呢？大大的圆圆的那个上面一个窟窿，你是又渴了是怎么着呢？可怎么说说话？没有，那叫萨克斯，对对对，吹那个，对对对，今天啊都没有，哎是是，大伙儿简简单单避避区，一切从简，在里边简单形成一下，看看您的舞蹈，那行了好不好？就得来一回，哎您到找，好比那儿有沙发。沙发，沙发，您坐那儿，哎，坐沙发上，咱这就跳起。一邀请您，咱就跳。我一邀请您，我。起来吧，没带纸。什么叫没带纸？什么都没有。您这太行为艺术了，可是。干嘛呢？您跑这接手来了是吗？不让往那一坐就有吗？往那一坐，您这是一蹲呢，这是。那怎么坐？坐您都不会了，还演员呢？来来，怎么坐？非得我教。前门，你去到前门啊？等你回来，我这硬湿了。不是，那好歹是坐沙发呀。你这不行啊。啊。坐沙发，沙发这样坐。都跑这深渊来了，你看。行行行，就这样。当当的。小姐，请您跳支舞。小姐，请您跳支舞。请您跳舞。哎呀，我这什么人呢？这是跳舞。对对对，干嘛来了你？干德行，跳舞，手，手，给我，给我跳舞，起来，走，起来走啊，走，得，嘿，狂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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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狂，来，啥时候来一个？哈哈哈！哎，您这是跳舞，我这耍猴，听你的。